我们吃个席，差点吃错地方啊！看一下拱门上面，新郎陆阳。再看一下这家，新郎也叫陆阳啊。我们差点走错了，两个陆阳同时结婚，门对门啊！今天这个席是2800一桌，18个菜。小巷子里头吃福州大席，这个是后厨了啊。今天是11桌。师傅，这个炸的是什么？鱿鱼啊。哦，鱿鱼裹粉。后面凉菜已经开始出了。这是糟卤的鲍鱼是吧？是的，还有糟卤的鲍鱼。红烧。这种在家里小院子办的喜宴，怎么样？超有感觉啊！来看一下，第一个菜已经上了啊。香肚，这个是刚才看的糟卤鲍鱼，这个是膏蟹。第四个菜，海蜇头。第五个菜，不认识。第六个菜，金汤海参。来了来了，新郎来了啊！不要那么高调，不要那么高调。哦，比我高一个头啊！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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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太高了，1.9米。1.93米吧。哇、哦，1.93米，我才1.8米。大龙虾上蒸屉，这个是什么龙啊？澳龙啊。这个炒饭是先吃电炉子的是吧？酒席晚点才开始，师傅们先吃点炒饭电炉子。这种老房子里头做酒席啊，头一回见。小朋友已经吃起来了，大螃蟹腿。身上很少有点钱的舒服啊，都是微信。在福建啊，随礼随200块钱，随的太丢人了啊。但是我们兄弟随的多啊，来来来来来，你随多少？我随啊，我几千啊。我们兄弟随的多啊，好几千啊。啊。但是啊。我还是少吃一点。你不要怕，为什么这么知道、他的父亲也是你的粉丝啊。那我腰杆子挺直了是了。第七个菜，鸡汤穿海蚌。这是我见过的啊最温馨的酒席，家里小院子，大树下面，其乐融融。一会儿还有一个小仪式，看新娘在这儿。我们也吃个鲍鱼垫垫啊，糟卤鲍鱼，他们讲叫红烧鲍鱼啊。嗯，挺浓的老酒味，好吃。第八个菜，干炸鳕鱼块。再来详细看一下啊，这个院子8桌，后面那个院子3桌。第九个菜，白灼九节虾。这个虾子啊，在全国很多地方名字都不一样，你们老家管这个虾子叫什么？这虾挺贵的啊。第十个菜，煮海螺。海螺走菜。大龙虾第11个菜，这也是今天最硬的菜啊！来了，漂亮！这个是什么汤啊？甲鱼。这边。干炸鳕鱼淋上汁水上桌。大侠董总嘉宾你好你呀，我没有喜欢你去越那呀，请你一杯溜利息过吧，请你一杯溜卖卖心吧，请你心动爱你命啊，不能跟亲亲你命啊，最好那就不信的健康。这个是什么菜？这什么菜？
是金太平宴。哦。你家住在哪边？都没做这个啦。石井太平宴。很多菜都是头一回见啊，就比如刚才这个啊。这边石斑鱼刚出笼屉，这边斑节虾上桌，第十四个菜汤圆，这是银耳甜汤啊。清蒸鱼刺油，兄弟们，这个鱼具体叫什么品种啊？我们也不敢说，也不敢问，知道的答出来。漂亮，来了。好，感谢我们石斑鱼。后面还有两个菜，我们就不介绍了啊。好，这位是姑丈。马上还有一个仪式，新郎新娘。一会儿出来敬酒。来了，美丽的新娘来了，哈哈。啊，来来来，见过我们这边的长辈，从哪位开始？来，请爸爸介绍一下，从哪位开始？恭喜恭喜啊！谢谢谢谢。妈妈。好，这位是长辈，他这边是要改口给红包啊。这个挺有意思的啊！你行，你行到跑跑里面来，一挂再挂，欢迎天神挂，感谢那个姨妈姨毛姐落来跑啦。就是新娘，改口叫男方那边长辈，然后男方那边长辈会给他红包啊。2000的人民币，2000元，2000元，好事说两遍，家产沉甸甸。感谢你，祝福你们财旺天旺年年旺，一定胜过福建潮德旺。听说你们也是福州 number one， thank you very much， 谢谢。英国的媳妇了，谢谢爸爸嘛。好。好，来，新娘新娘深深三鞠躬下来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幸福安康三鞠躬。奶奶包形象文绉绉，一看不是总裁也是 CEO。中国移民高科技，行行物理串效应，东西南北打天下。感谢您实在有魅力，每天到了500的人民币，祝您幸福一生，万事如意，谢谢。挺有意思吧？头两天我们在福建莆田也看过啊。来，恭喜恭喜恭喜！新娘碰一个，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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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恭喜恭喜啊！